我傻了。我在这里。好不好呢？保证的有啥？它是爆了，都不是漏了。爆管。现在定位很难定哦。好大的这么多。这个年份还好，还没有很久。不过上面倒了没漏，下面那个管倒也没漏，但里面漏了，那应该就是。再按一下，再碰一下。可以老外洗老洗。没有。不能上谎。好了，这回终于好了。善意的谎言。安达玛应该可以。现在好了，等一下温度就降下来，温度下降了。温度来试试，这个可以的。